穆帅将回归英超，诺丁汉森林酝酿换帅。近期，据《太阳报》的最新报道表示，诺丁汉森林主帅努诺桑托与俱乐部老板马里纳基斯关系破裂。这家英格兰老字号正在考虑邀请穆里尼奥来执教球队。在上赛季前期，诺丁汉森林长期占据英超积分榜第3位。当球队在赛季后期成绩下滑时，马里纳基斯与努诺桑托出现了严重的分歧，双方原本亲密的关系迅速降至冰点。今夏森林豪掷1.8亿欧元升级阵容，努诺桑托却被剥夺了转会话语权。这位功勋主帅已是离队在即，而穆帅所在的费内巴切财力已无法与加拉塔萨雷相比，土超争冠大战的天平严重倾斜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穆里尼奥或许将第5次闯荡英超。